哎呀，有吗？你们都有翻译过哦？那等到时候介绍一下。因为我们那个时候，比如说翻译小说好了，那或者翻译一些手册啊、文件啊，都翻译10个字才1块。那可是你虽然觉得这样很少，可是因为你的英文字还蛮多，不是算字母哦，是算字。那你知道英文里面当然就很多的这些，很多的这些介词啊，那个也都算一个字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其实你觉得翻译1000字大概也不用1个小时，所以就算翻得再怎么慢，1个小时100块还是有的，但是你有你自己自由的时间。那可是这样做一做，又觉得你的价值还是没有增加。你的确在翻的过程当中，因为有一些小说，你可以顺便看小说，你可以学习一些新的智慧。你在推敲的时候，你会觉得，哎，你的不止英文变好了，然后中文也变好了。因为有一些很多时候你都没有想过这个东西要怎么表达，所以其实你如果1个小时可以翻1000字，那拿到100块，其实你就又回到在便利商店工作的水准，比家教少。但是它的好处是，你可以做的比较多，因为你在接这样的工作的时候，你就不需要限制一个礼拜只能做20小时，对不对？你工作时间就可以比较长，而且比较自由，而且你还可以学到新的东西，所以我也觉得也蛮好的。哦，那至少我有学新的东西。那可是慢慢我觉得，那还有没有一样跟翻译很类似，但是我又可以再增加我的价值的，那是什么？然后就开始做口译。那口译跟翻译的价钱就差很多了。那我不知道现在，比如说中英的口译，1个小时是多少钱？不知道。在要看那个专业程度，但是基本上是在7000到100001个小时。那这样一听就觉得哇，真是太梦幻了，跟那个100块的便利商店或者400块的补习班比起来，1个小时就7000到10000块。那当然那个压力也很大，而且并不是说你去了就完全就可以，因为很多专业的专有名词你必须要事先要准备，你要熟悉，而且你一次做的不好，以后人家就不会找你。所以其实，在那个过程当中，你不只学习。然后你翻译的时候，你可以学习英文，但是在口译的时候，你还要学习沟通跟表达，而且你还要学习一面听一面说，因为你一面在翻译的时候，你同时还要再听下一句在说什么，你也不可以漏掉，所以你的耳朵要听的时候，你嘴巴说的是前面那一句的事情，而且中间整个逻辑必须要贯穿，然后你就会开始发现一件事情，就说英文的逻辑跟中文逻辑是不一样的。你如果逐字逐句翻，然后完全按照它的顺序，你会发现对方就可能会听不懂，因为它的前后因果关系不是这样子的。比如说，我们中文从小写作文，老师都告诉你有4个阶段，什么4个阶段？起承转合，哦，就是那个联考了，或者是我们在作文的时候也都是，你就是要起承转合。那所以你没有看到最后，你都不知道结论是什么，对不对？问题是，当你的客户一边说中文一边说英文，那这个台湾人他用起承转合的逻辑，他在诉说一件事情的时候，你发现对方说英文的这个人已经失去耐心了，你就觉得是不是我翻得很烂？也不是，我是很详实的逐字逐句翻。那可是为什么你会各位我不知道有没有那种感觉，就觉得如果是听演讲或者是看一本书，如果是在台湾的学校听校长在台上周会演讲，就觉得特别枯燥，因为起承转合你都没有听到最后，不知道他到底要说什么。就从各位同学今天天气很好，或我们很荣幸得到什么奖什么奖，然后我们这个学校的做什么事得到肯定，这是起。
然后成就说啊，那过去我们就我们之所以得到这个肯定，是因为过去我们做了什么什么什么努力，有什么课程的结果哦。然后，但是你就觉得一定不是要说这些好的事情，就转果然来了。但是但是有一些同学就特别不知上进哦，然后做了什么样子破坏校风的事情，在网络上 po 文说什么讨厌宜兰人之类的所以让我们非常的难过。所以是我们不只要注重这个教育的技术的方面，我们同时也要注重品格教育。就一直说到最后，你才知道原来校长要说的是前面那些学校得奖，还有那个我们这个学术的学校的这个有得过很多的这个奖项啊，大家很注重科学教育，原来这些事情完全不是后面他要讲的，对不对？说原来你要讲就是叫我们不要在网络上乱 po 文，可是你前面听10分钟，你都不知道他是要讲到这个，对不对？没有到他转的时候，你就不晓得他要讲什么。那这样的方法我们已经很习惯了，所以我们前面都没有在听，就听最后而已。而且常常我们在讲话的时候，也用同样的习惯，所以就开始边讲边想，根本就还没有想好我的结论是什么，就一面讲自己的思路也跟着起承转合，然后讲到最后你才知道原来我是要讲这个，会不会有这种情形？也会。那问题是说英语的人完全不能用这种逻辑跟他说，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英语是一个前重心的语言，中文是一个后重心的语言。后重心的语言就是你的结论在最后，但是英语是前重心的语言，就是如果你的结论没有在头3句出现，对方就完全听不懂，也失去兴趣。意思就是，今天你如果要讲的是不要在网络上乱 po 文，你的第一句话就应该说，昨天的新闻事件让我们让我在这里想要告诉大家，在网络上不能乱 po 文。先说这个结论，然后再说原因，然后说了原因之后，就说为什么这个是人格教育的一部分，然后最后才说，虽然我们在这个教育上面，我们在科学上面或我们的学术上面，这个学校有很多的成就，可是你如果乱 po 文的话，大家看到的就只有这个，那大家记得的也只有这个，没有人会记得你在这个世界的发明展上面得到什么。但是你只要有一个人写乱 po 文的话，大家都只会记得这件事。所以整个逻辑是不一样的。那在做口译的时候，我就很清楚的突然意识到这件事，所以我就要想，我绝对不可以按照那样起承转合的方式翻给对方的外国人听，所以我应该要怎么样在几秒钟的时间消化成为另外一个逻辑。我要从对方听到他的结论，然后把结论先开始说，但是我还要记得他前面说的那个起承转的东西是什么，然后再说明。所以我就发现，原来我不是在翻译语言，我在翻译逻辑。那个认识对我来说，那个价值比1个小时7000块、1万块更宝贵，因为我认识到那不是语言的问题，那是逻辑的问题。所以从此我在沟通的时候，我就会注意到，如果我在说中文的时候，我就要用起承转合的方式来说；但是我如果在说英文的时候，我一定要先说结论，再说原因。我如果没有想到我的结论是什么，就不要开口。这是为什么？常常我们会觉得，在台湾听演讲，常常都会听到有些人就明明就知道他在台上的人也没有想好，就已经开始讲，你就觉得好烦啊！到底要讲什么？因为他自己也不知道他在讲什么，因为他没有讲到后面，他也不知道他要讲什么，因为他还在想。那可是我们发现外国人讲话的时候，常常你问他一个问题，他很容易就告诉你他不知道。不像我们都会先开始说，最后才说，有可能知道，有可能不知道。但是如果问一个问题，他
没有答案，他当场就会告诉你他没有答案，或他想一想以后再告诉你。所以那个对话就感觉上好像不是很流畅，就觉得哦，外国人怎么都这么不友善，问他什么都说不知道，常常都说不知道，问这个也不知道，那个也不知道。那原因就是因为如果没有答案，他根本就不知道怎么开始说。不像我们都可以先一边说一边想，就说对对对，我一定可以想出来。哦，所以在那样的过程当中，我就发现不止我赚了比较多的钱，用比较少的时间，比起在便利商店，比起在补习班教英文当家教，或者是比起做英文的翻译，我觉得在那个过程当中，我学习到更多。那还因为这样，就在大学其中1年的暑假啊，然后那时候我想，就利用那样的专长，然后到国外去工作打工，就利用中英的口译。然后在那个过程当中，我又发现一件事情，就觉得我很不知足啊，觉得那个口译1个小时7000到1万，怎么还可以不知足呢？啊，因为我就发现有一个领域是比这个7000到1万价钱更好的，然后也是在做口译的，那是什么？我就发现每一次要找中英文口译的时候，都很容易找，而且人都很多，不管是从台湾去的、大陆去的，或者是美国的华人，很多受到专业这种口译训练的人都可以做我做的事，所以开始就会有销价竞争，然后价钱就越来越低，甚至到4000块也有人做。可是有一个领域每次都找不到人，不管要付多少钱都没有人做，因为找不到合适的人，就是英日之间的口译。尤其是在台湾，要找英日之间的口译就非常的困难。可是台湾的确有英日口译之间的需求，就是说英文的客户跟说日语之间的客户，或者是在一些研讨会上面，虽然那个场合比中文、英文的需求要少，但是它的价钱就很高，因为找不到，所以常常就会喊到1个小时3万。那但是还是没有人做，因为没有这方面的人才。因为如果1个小时3万块钱在台湾找得到的话，还是比从日本请一个口译飞过来来回的机票，再加上他的薪水还要来得便宜。那我就在想，那我有没有能力可以赚这1个小时3万块？那当然就遇到一个立刻的障碍，那是什么？啊？专业用语没有比这个问题还大，就是完全不会日文，那问题蛮大的吧？但是又很想赚这个钱，所以怎么办呢？然后在大学也有2年的时间，就每天中午就牺牲中午吃饭的时间，然后跑去补日文，然后就这样子在2年之内，我就开始做了英日语的口译。那在2年之后的暑假，那我就受聘到澳洲的日本人学校去当校长的口译。因为那个校长只会说日文，但是他住在澳洲，澳洲都说英文，对，也蛮惨的。可是我去了以后发现，也没有什么需要口译的地方，因为那学校实在太乡下了，要遇到人都很难，更何况要说话。因为那个学校是全澳洲，它在墨尔本附近，但是它在还要再靠近内陆一个叫做 Jumba 的一个小地方，而那个地方袋鼠的数量比人还要多，所以发现那个校长最大的困难，每次要跟人家沟通，其实那个学校里面有一个高尔夫球场，然后是澳洲当时最大的高尔夫球场之一。可是那高尔夫球场最大的问题就是袋鼠跳来跳去，然后会造成那个打球的人的危险。然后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卫生问题，就是那个果岭上都很多袋鼠大便，然后袋鼠大便非常的大，那所以他每次要跟人家讲话的时候，都是讲袋鼠大便的事情，所以就发现，
如果你只是要翻译这个，你千里迢迢把我从台湾找去干嘛？哦，不过就觉得这个薪水也蛮不错，而且过一个难忘的暑假。所以从那样的一个